还未就是向大家公开的一个饭店，就是铁道行旅，然后其实我也还没去。在几级耶？几级？对，在几级？哎，很厉害耶，关卡。感应曲垫，哇哦，哇哦，哎，整体感觉很舒服哎。Yes。电视很大。床。哦，跟我一样的。我觉得很简约，时尚风，喂，嗯，搬起来，就如同大家看到的这一间呢，现在是还没有正式营运的行旅，然后它在吉吉火车站附近而已，从火车站过来大概5分钟吧，好像也5分钟也不到，对，啊，这位。小弟弟的小姐，好，然后双人床，对，今天我们又把爸爸给抛弃了，投票完我们就立马过来，比我的手还大，比我身高还大，然后相当棒的就是还有一个这样子的休息区，然后对电视也蛮大的，然后整体。没有啦，其实一间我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对，这是盥洗的，好，采用的沐浴乳没有瓶，对，哎，相当的专业，居然还有免治马桶，然后吹风机、热水壶，当然还有矿泉水，然后。但是我觉得双洗手台的概念我就蛮喜欢的了，对，开箱给大家，噔噔，爱大家咯，记得关注我们了。